们每年都给空木家哨所送物资，今天我们就是去给空木家哨所送过年物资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到空木家哨所，路况好的时候，3个小时就能到达。但是今天前面下大雪，道路情况不明。那个冬瓜像这些能储存的，我们都有冬囤在哨所里面，基本上是10到15天送一次。然后我们这种蔬菜的话，上面不方便储存，我们一般情况下就是5天左右送一次嘛。然后昨天刚好我们计划送上去，但是雪太大，然后今天我们这个有车上去，我们就带上去。我刚才前面看了一下，前面以及地上形成了暗冰，而且风雪特别大。我们请示一下上级，今天就到这儿。我们回去之后，争取看明天的天气情况，再把物资送过去。今天绝对不能走了，前面太危险了。前面的这个风雪太大了，能见度又低，我们找个地方，然后掉头原路返回，然后明天上空木家。